避雷，避雷，避雷。Hello， 各位，今天给大家测试一款小零食啊，叫米皮豆沙球。我们先打开看看，它里边是这样，它一共是6个颜色，6个小球，而且呢，闻起来有一点淡淡的水果味。它这个外皮应该就是糯米皮做的，跟之前我们尝过的那款纸细球糖差不多，应该是异曲同工啊。摩擦的声音都一样。我们先拆开看看，看里边是什么构造。外面是那个糯米纸做的那个米皮啊，我们尝尝里边这个内核是什么味道。它里边这个内容啊是豆沙泥的口感，然后味道是苹果的味道，很神奇。来，我们给它合起来咬一口啊。它这个东西啊，皮儿也是苹果味儿，芯儿也是苹果味儿，吃起来就是很浓的苹果味儿，有点甜，它的甜度有点高。来，我们尝尝下一个味道啊，这个橘黄色的，这个看起来跟乒乓球一样，尝一口。我尝出一点杏的味道，黄色，也没有什么味道。黄色是柠檬味的，尝尝看这个棕色的，它里边就是那种浓浓豆沙的味道。我觉得整体来讲，它的不是特别好吃，就是甜，很甜，哎，很甜，特别甜。然后它那个米纸皮也做的不脆，就是感觉还是有点没有特点，没有特色。没什么好吃的那种香味儿，大家不要去买，这个非常的不值得。